红鱼你看了吗？这小红鱼挺厉害，哎，来了，叼准了，叼准了，他以为你不干好事，哎，你小尾巴撅起来了，哎，看，你看就卸他爪子，看了吗？上次你说为啥这，你说这鱼为啥这么尖了吗？以前是咋的？以前那个这个小龙虾抠过这鱼的眼珠子，那家给抠的，现在聪明了，先卸爪，看着了吗？一定要先卸爪，不卸爪抠眼珠子抠的老疼老疼的了，老疼老疼的了。来，把红心搂起来，把红心搂起来，把红心搂起来。